我穿成了龙傲天小说里的备胎男二。按照剧情，我会在龙傲天男主出轨与女主离婚之际出现，陪伴女主，鼓励女主，替男女主养孩子，无私奉献一辈子，为了养女丢了性命，只得了男女主一句口头亏欠。接收完剧情，我毫不犹豫无视了路边落魄的女主。这个盘谁爱接受接，这个舔狗谁爱当谁当。劳斯莱斯内，秘书一脸慎重问道：“总裁，前面就是穆小姐了，真的要把穆小姐接回老宅吗？老爷子怕是不会饶了我们。”我晃了晃神，大量的记忆不断冲击而来，有我一意孤行，不顾一切的将穆初雨接回老宅，爷爷对我失望透顶，取消我继承人资格的画面；有我忍受外界嘲讽，不顾外界声讨，替穆初雨养孩子，将孩子视如己出，精心照顾的画面。我坚持了整整18年，甚至不求名分，只因为穆初雨一句害怕，便做了18年的冤大头。还有苏寒只是挥挥手就将穆初雨接了回去，二人举办盛大的婚礼，为女儿举办了盛大的成人礼，惊艳了整个 A 市。更有我劳累多年，被苏寒暗中打压后，身体一日不如一日，甚至没有钱拿去治病，最终活活冻死在桥洞底下的画面。我睁开眼睛，大量的记忆如同走马观花一般在我脑海里划过，却让我深刻地感受了临死前的窒息痛苦。在秘书再次反问的时候，我咬牙切齿地急速命令道：“走，回老宅。穆初雨如何？与我林业没有任何关系。”车子经过穆初雨身边时，我鬼使神差的想要将他接回，一股神秘的力量似乎在左右我的思想一般。秘书也鬼使神差般问道：“总裁，我们是要去接穆小姐吗？”脑子里翻江倒海，自主意识开始抗争。我的脑子像被重物狠狠击打一般，脑门冒出细密的冷汗，嘴巴死死地闭着。良久，我浑身被冷汗浸湿，大口大口地呼吸着新鲜空气，毫不犹豫地命令道：“走，回老宅给老爷子过生日去。”穆初雨、苏寒，你二人休想再以我为跳板，更别想用我去书写你二人的爱情史。盛世皇庭酒店内，我刚一下车，好兄弟沈航阴阳怪气地说道：“林大公子不是要去做你的大情种吗？去一个寿宴怎么值得林大公子亲自前来呢？”听到熟悉的声音，我没有生气，一把拦住了想要为我出头说话的秘书，嘴角一勾，含笑道：“一个女人罢了，不值得我劳心费神，哪里能与爷爷的寿宴相提并论？”沈航一愣，眼睛上下打量了一番，不再吭声，似乎认为我说的只是场面话。偷听的众人也是一副我才不信，这肯定是场面话的模样。我嘴角一抽，没办法，林业痴恋穆初雨的事情，整个 A 市无人不知，无人不晓。要说我突然放弃穆初雨了，必然是不会有人相信的。我内心叹了一口气，只能徐徐图之了。后台，一个头发花白、仍不失威严的老者静静坐在化妆台上，化妆师一脸敬畏的恭维，讨好道：“林老爷子，您可是个有福之人，以后必定会越来越好的。”老爷子听到这话冷哼一声，叹息道：“可惜我有个不孝孙子，瞎了眼。”我眼眶一热，前世的记忆里，爷爷到死都还在念着我。苏寒为了报复我，故意找人搞垮了林氏集团，爷爷病危，甚至爷爷被送到医院的时候，身边连陪着的人都没有。林业命令人断了爷爷的氧气管，不允许医生给爷爷治疗，让爷爷活活痛苦而死。最后，爷爷竟然还在念着我。林业啊，爷爷护不了你了，你要好自当心啊！我双手紧紧握拳，悔恨万分的跪下道：“爷爷，不孝孙子林业来了！”咕咚一声跪下的声音，把化妆师吓得半死，连忙走了出去。爷爷负手而立，目光深邃地看着我，仿佛一切都无所隐藏。良久，爷爷拍了拍我的肩膀，欣慰道：“知错了就好，爷爷知道你是个好孩子。”我猛地抬起头，目光交汇间，爷爷淡然一笑，和蔼又慈悲，丝毫没有垂暮老者的模样。宴会上，一切都紧锣密鼓地进行着。苏寒却悄然来到，只不过他的身边跟着的不是穆初雨，而是一个不知名的野魔。此时此刻的苏寒也没有后期那般有心计，智谋，看起来只是一个出单大人的毛头小子。南有苏寒，北有林业，这是圈子里流传已久的话。苏氏和林氏不分上下，苏寒是苏家嫡长子，他的母亲拼尽全力给苏寒争取到了继承人的位置，而林氏只有我一个正儿八经的子孙，又是嫡长，故而我这继承人的位置做得可谓是稳稳当当的。反观苏寒，苏父在外彩旗飘飘，有一大堆私生子，与苏寒年龄相仿的都有3个，其中一个更是被苏寒带进公司亲自教导，其母亦是深受苏父宠爱，可谓是苏寒最强有力的对手。只不过在众人眼中，苏寒和林业在1年前分出了胜负，因为苏寒娶了穆初雨，而我林业做尽了卑微之事，放下了豪门继承人的风骨地位，在穆初雨看来都比不上苏寒挥手。所以在众人眼中，林业败在了苏寒手里，众人都认为连女人都抢不过，自然也抢不过别的。于是苏寒每次见到我都会万分奚落，无论是大小宴会亦或商业应酬，这次自然也不会例外。可我
却不是从前那个林业了。从前的我之所以不反驳，不过是怕适得其反罢了，怕苏寒狗急跳墙，误会了穆初雨，苛待了穆初雨。我小心翼翼护着，捧着那个女人，到头来却发现，一切的一切竟然都是小说里的情节。我万分悲惨痛苦的经历，只是小说男女主在一起的通关情节。和小说有既定的结局，但我可不会按照那个狗屁结局走了。我林业必然要将前世失去的都夺回来，日后是霸主必然是我。我扬起笑容，拿着红酒杯，西装革履的站在迎宾处，欢迎各位同僚。林氏不仅在商业上有卓越成功，又因为爷爷早年当过兵，进过军队，因此也不乏政界高官、军队首长前来，场面可谓是空前壮观。苏寒见到我的一瞬间，几乎是红了脸。我没有错过他眼里一闪而过的嫉妒。相比于林氏强大有力的人脉，此刻的苏寒太过稚嫩，又被私生子掐着脖子威胁着。看到我这个一直被视为手下败将的人与他从未接触过的大佬谈笑风生，自然是无比嫉妒的。苏寒像蛇一样死死地盯着我，忽而一笑，阴冷至极。在爷爷介绍我与吴市长认识的时候，苏寒状漫不经意地走上前来，打断道：“您就是吴市长吧？鼎鼎大名，小辈早有耳闻，不知能否有幸认识一下？”我掩住眼中笑意，摇晃着红酒杯看向爷爷，却发现爷爷眼里一闪而过的嫌弃与鄙夷。又看向吴市长，可他毕竟经营官场许久，面子上做足了功夫，面对苏寒的讨好，也只是不轻不重的接受了。苏寒却得意洋洋地看向我，嘲讽道：“林业，听旁人说你今日将穆初雨接走了。虽然我们已经离婚了，你可以正大光明的。”不等林业说完，我猛地抬手打断，无辜反问道：“我接走了穆初雨？我可没有离开过这里，苏总可别在这信口开河。”苏寒自然是不信的，或者说众人都是不信的，都认为这是我在贵宾面前保持面子的说法。苏寒脸色一黑，似乎不甘心被我就此驳了脸面，笑着说道：“是吗？我想着穆初雨与林总私交不错。”我再次抬手打断，直言道：“穆初雨一个有夫之妇，我怎么会与他私交不错？纵使我林业曾经喜欢过穆初雨，追求过他，但我也知道分寸，还请苏总不要再血口喷人了。”说着，不顾苏寒黢黑的脸色，我继续道：“倒是苏总，好歹一日夫700日恩，就这么将妻子扔了出去，不管不顾，也真是让在下大开眼界了。”众人登时议论纷纷。这一次，指责声、质疑声、谩骂声、羞辱声不再朝我而来了。爷爷目露欣慰地看向我，以不容反驳的语气强势道：“苏家小子，我敬你是客，多番忍让。你若再自找麻烦，休怪我老头子对你不客气了。”吴市长也意味深长地看着苏寒，面露不悦。苏寒一把甩开了眼魔的手，我却淡淡道：“苏总，你带个不三不四的女人来我爷爷的宴会是什么意思？你是觉得我爷爷的寿宴与那些玩乐的宴会一样吗？还是你认为在场的夫人们身份低微，你看不起他们？”我一番挑衅的话，无形中将苏寒变成了移动靶子。苏寒脸色通红，无助地反驳道：“不是的，是这该死的女人非要跟着混进来。”我心知肚明地点点头，看着众位夫人一脸怒容地看着苏寒，满意一笑。宴会中旬，苏寒在众人不善的目光下灰溜溜地走了。我则跟着爷爷一路结识各界大佬，拓宽人脉，为以后林氏的发展寻求强有力的庇护。宴会后，爷爷语重心长地看着我，沉声道：“你若当真喜欢那穆初雨，爷爷不会反对了，只要你不再为了他昏了头，影响集团发展，我都可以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我陡然抬起头，惊慌道：“爷爷，穆初雨不配当我们林家的儿媳，孙儿已经放下她了。”爷爷点了点头，不知到底信没信我的话。凌晨，我驱车去往别墅，却在门口发现了晕倒的穆初雨。我思考了许久，终究还是做不到漠视一条生命，更何况穆初雨现在已经怀孕了，若真是在外头躺上了一夜，怕是要流产了。半晌，我掏出手机拨打了120，告知情况后驱车离开，前往我另一个别墅过夜。开玩笑，要是苏寒那个小人借我在这过夜的名头，说我和穆初雨私会，那我可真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刚躺下，却忽然接到医院电话，下意识以为是爷爷出事了。我来不及穿好衣服，就连忙去往市医院。到达急诊手术室门口，我一问才发现是穆初雨，心下无奈，忍不住问道：“为什么会打电话给我？”护士尽职尽责地回答道：“病人有意识醒来后说要你过来的。”我嘴角一抽，这穆初雨还真是阴魂不散，这孩子就非得要安在我身上了。我不经意间询问道：“病人还有什么其他情况吗？”护士略一思索，恍然道：“病人怀孕了，但是有先兆流产的征兆。”我掏出手机，将苏寒的号码告诉了护士，淡淡道：“这是病人丈夫的号码，你们直接找他吧，我和里头的人没有一点关系。”护士瞪大了眼睛，不可思议地看着我。我眼角一抽，怀疑穆初雨脑子有坑，自己怀孕了还打我的电话，等苏寒来了，我可真是浑身有嘴都说不清了。正欲转身离去，医生却连忙出来，拉着我的手将我拽进了手术室，苦口婆心道：“病人情绪不稳定，你作为病人的丈夫，
更要好好包容他，关心他。我无奈反驳道：“我不是病人丈夫。”医生脚步一顿，声音带着若有若无的嫌弃，无语道：“就算离婚了，那肚子里的孩子总是你的种，你总不能不管不顾吧？”我心头一阵无语，被强拽着来到了穆初雨的病床前。穆初雨一见到就泪眼汪汪，委屈巴巴道：“林烨，我只有你了。”医生推了我一把，对着我使了个眼色，我嘴角一抽，顺便怀疑医生脑子也抽了。看着面色苍白的穆初雨，我并没有说出如前世一般的话，而是淡淡道：“医药费我替你结了，稍后会有人将你的情况告知苏寒。苏寒会怎么做，我就不知道了。希望你以后不要再来打搅我的生活了，本来我们也没有任何关系的。”穆初雨顿时愣在原地，双手死死地抓着我，痛苦道：“不可以告诉苏寒，我没了他，一样可以过得很好。”我脑门划过一串的乌鸦，忍住心头的怒火反驳道：“不靠苏寒，所有来靠我实事吧，让我给你当这个接盘侠。我不要脸的吗？还是你觉得只要不涉及苏寒，怎样都可以？”穆初雨一噎，手足无措地看着我，期盼我主动说出道歉的话，然后顺理成章地达成目的。医生在一旁也是束手无措，着急忙慌地问道：“你到底是不是病人家属？”我面色一寒，强势道：“不是，这位穆初雨小姐指着我来当接盘侠罢了。”医生瞪大了眼睛，不可思议地尖叫出声，一溜烟地跑向了外面。我也不再停留，转身就走。身后，穆初雨歇斯底里地呼喊道：“林烨，你当真如此绝情，对我不管不顾吗？你以前不是这样的，你分明说过会照顾我一辈子的。”我头也不回地反驳道：“人都有年少无知的时候，穆初雨，你什么心思我一清二楚，不必再装了，我不会再上当了。”开车出去的时候，正巧与苏寒擦身而过，我面无表情地收回了目光。苏寒目眦欲裂地死死盯着我。次日，林氏集团高层会议中，爷爷带着我一脸郑重道：“关于景园招标这个项目，日后就由林烨带领大家完成。”爷爷目光扫过全场，众人唯唯诺诺，不敢反驳，目光却不屑地瞥向我，就差把不满说出来了。景园招标，前世便是这个项目让苏寒一战成名，名扬商界，也让苏寒得到了苏老爷子的赞赏，奠定了苏寒继承人的身份。我唇角微勾，笑了笑。景园招标这个项目我志在必得，我倒要看看脱离剧情的桎梏，苏寒还能不能一马当先，万众瞩目。此后的每一天，我都早出晚归，几乎是将所有时间都扑在工作上，不仅积极地组织各小组会议，倾听大家的想法，也设立了各种奖金，借此来督促员工。我以身作则的态度赢得了不少员工的好评，但仍有不少老股东对我的看法保持中立，所以景园招标的结果便是逆转他们对我不好印象的重要节点。思及此，我眼神一暗。招标会前一晚，我驱车回家，再次遇见了穆初雨。距离上一次相见已经过了小半个月了，此时的穆初雨没了从前对我那般颐指气使的模样，指着一身素衣，楚楚可怜地看着我。若换成以前的我，定然会迫不及待地奔向前去，将人拥入怀中。可熟知穆初雨真面目的我却心如止水，没有半分情绪。我按了2下喇叭，示意穆初雨让开，女人却会错了意，直接扑在了车上，抚摸着肚子，深情款款道：“林烨，我只有你了。”我喉头一梗，着实被恶心到了，毫不犹豫地下车将穆初雨甩到一旁。当然，顾及她怀孕了，我刻意收了力度。这个动作却让穆初雨误会了，越发得意地看向我，趁着我一个不注意，竟然直接扑在了我的后背上，亲昵道：“阿叶，我就知道你不会弃我于不顾的。”我敏锐地发觉了暗处若有若无的视线，甚至听到了闪光灯开启的声音。待我反应过来时，草丛边的人早已没了动静。我目眦欲裂，双目喷火地盯着穆初雨，一字一句道：“你敢算计我？你当真以为我不敢动你吗？还是你认为我林家嫡长子就是一个被情爱所困的废人？”我一把将穆初雨摔在地上，下了最后通牒，警告道：“别让我再看见你，否则我会让你消失在 A 市。”雨夜里，穆初雨跌坐在地上，露出了本来面目。他面目狰狞，双手狠狠地握成拳，威胁道：“林烨，你别后悔。”招标会上，我与苏寒迎面碰上，苏寒面色铁青，看见我冷哼一声，满是不屑。苏寒身后站了个面含笑意，如清风明月般的男人，此刻他正提醒道：“大哥，林总可是贵客，你这样可失了风度啊。”目光交汇间，男子灿然一笑。秘书使眼色的小声说道：“林总，那是苏家2少爷苏州，也是这次苏家关于景园招标项目的负责人之一。”我心里了然，当着苏寒的面回眸一笑，得到了苏寒的一记冷眼，我不屑一顾。招标会上，我拿出准备已久的方案，正欲讲解，却发现电脑上出现了昨日穆初雨纠缠我的画面。我心里咯噔一下，余光瞥见苏寒一副了然于心的模样，冷冷一笑。负责招标会的周总拍着桌子怒问道：“林总，这就是林氏的诚意吗？景园招标岂是儿戏？林总如此作为，很难让我方信服。”苏寒面色嚣张，挑衅地看着我，
手里拿着方案甩了甩，一副势在必行的模样。我丝毫不慌，诚心道歉后，立马开始修复，拿出来备用份的资料。周总面色微微恢复，全心的听取我的方案，最后甚至露出了满意的笑容。结束后，周总拍了拍我的背，意味深长道：“原以为你是个目中无人、蠢钝如猪的小辈，没想到你倒真是让我大开眼界了。”苏寒面色扭曲，咬牙切齿地看着我。倒是苏周不慌不忙地整理着手中的资料，一副无所谓的架势。见我万众瞩目，苏寒彻底坐不住了，当即便起身大声道：“周总，纵然林氏的方案确实不错，但未必没有比他更好的。周总可不要妄下定论了。”我抬手掩住唇角微不可及的笑意，满意的看到周总面色黢黑，死死地压抑着怒气。苏寒依旧坚持道：“难道周总说的能者优先都是假的？结果早就内定了，大家辛辛苦苦准备多日的方案不过是走个形式。周总，你对得起业界对你的信任吗？”我死死地憋住笑意，看着苏寒找死，一步一步将自己的后路全部掩埋掉。苏周咳嗽了一句，像是才反应过来一般，连忙对着周总道歉，谦卑道：“周总阅人无数，经验丰富，他说的自然是对的。大哥，万万不能对周总不敬啊！”说着，连忙鞠了一躬，开始为苏寒找补。周总，大哥只是对项目太过投入，无法接受这个结果，并不是故意对您出言不逊的，还请您谅解。周总面色回温，问了句：“你是谁？为何之前从未见过你？”苏周支起身子，正色道：“小辈苏周，家父是苏成。苏成便是苏氏的董事长，苏寒的父亲。”周总面色了然，应了一声，便没了下文。苏寒却愈发急躁，一把推开了苏周，呛人道：“周总为何不直面我的问题？难道真的被我说中了？”周总再次面色一暗，若不是多年的良好教养，只怕要直接骂出来了。我的方案如何，我心中有数。苏寒再怎么精益求精，也不可能比得过我。周总之所以说不再比较，是给大家留了面子，毕竟都是业界排得上号的企业，若是因为一个招标会弄得脸上不好看，那不是结仇了吗？只有苏寒一个劲儿的听不懂人话，也不听任何劝告，像个倔强没脑子的牛犊子一般。周总大手一挥，咬牙切齿道：“既然你这么想要展示，那就开始吧。”说罢，周总一甩衣袖，怒然坐下。周围的其他企业参与者面面相觑，也跟着纷纷坐下。我好整以暇地看着苏寒的得意方案，迫不及待地想要看到苏寒大吃一惊的绝望表情。毕竟我可是给苏寒准备了一份大礼物。幕布一揭，大屏幕上赫然出现苏寒与各种嫩模、野模、小明星、网红的暧昧照片，其尺度之大，难以言喻，简直就是辣眼睛。周总瞥了一眼，快速收回目光，严厉道：“苏寒，这就是你万里挑一的好方案？”苏寒面色慌乱，一边急急忙忙地寻找备用方案，一边反驳道：“周总，肯定是有人怕我的方案夺了第一，特意暗害我，这也从侧面说明我的方案确实很好啊。”说着，苏寒意味深长地瞥了我一眼，好像我就是他口中那个别有心机的人。我面色如常，淡淡地欣赏苏寒狼狈不堪的样子。只有我知道，他的备用方案也不是什么好东西，而是我为他精心准备的大礼 2.0 版本。一段时间后，众人已然有些不耐烦了，眼看快到招标结束时间了，我对着苏寒身旁的秘书使了个眼色，秘书装作不经意的拿出来，激动道：“总监，找到了！”苏寒欣喜若狂，来不及看 U 盘的具体内容，便匆匆插入电脑。映入众人眼帘的是苏寒的艳照。等苏寒反应过来想要关掉时，却发现无论如何也关不掉了。他的艳照，各种各样的不雅照被投在屏幕上，在我的暗箱操作下，这些照片也被投在了各大商场的荧幕上。苏寒面色慌乱，见电脑关不掉，索性抬起椅子砸向电脑。与此同时，招标时间也到了。周总脸色铁青，一脸怒容地盯着苏寒，一字一句道：“苏氏以后都不会合作了。”说罢，愤然离去。留下的各大企业面面相觑，看着破碎的荧幕，意味不明，眼神在我和苏寒的身上连环扫视着。这次对弈的胜利者，毋庸置疑是我。众人纷纷离开后，苏寒才找到了真正的资料。他拿着 U 盘，得意洋洋地对我宣告道：“林业，歪门邪道不可能会赢的，我这就去跟周总解释，别以为我不知道，这一切都是你安排的，我不会放过你的。”说着，苏寒匆匆追了出去。我与留下的苏州面面相觑，眼见四下无人，我也不再隐藏，直言道：“为何帮我？苏氏吃瘪对你也没有什么好处。”苏州面色坦然，无所谓道：“可是能让苏寒丢了老爷子的支持，集团上下员工的支持，于我而言，这就是最大的益处了。”目光交汇间，我淡然一笑，看来苏州可比苏寒有脑子的多了。次日，我一到公司便收获了无数支持的目光，众人纷纷打招呼道：“林总，林总，早上好。”来到办公室，各大董事已然端坐于位置上，目露欣赏道：“林业，你做得很好，相信集团在你的带领下会越来越好的。”另一个资历较长的董事也附和道：“是啊，是啊，现在都是你们年轻人的世界了，
我们这把老骨头要退居2线了。众人开始拍手附和，一连贯的好话溜出，我没有丝毫的得意，全程谦卑到了极致，再次得到了众人的赞赏。无人处，秘书兴高采烈的进来，扬声道：“总裁，苏氏集团股份下跌严重，听说苏董事长下令撤了苏寒的总监职位，让他回家反省去了。”我扬了扬唇，不置可否。苏寒那个性子，前世不过是踩着我上位罢了。若不是我如同下了降头一样对穆初雨予取予求，不惜为他反抗老爷子，放弃集团继承权，苏寒怎么可能那么容易的便拿下了景元的招标？苏老爷子也不会那么看重他。今生有我的干预，事情朝着不可控的方向发展。苏州的出现更是让苏寒有了危机感，所以苏寒将这次招标会当成唯一的出路，不惜一而再再而三的反驳周总。只可惜啊，在我的轮番设计下，苏寒不仅将周总得罪得彻彻底底，还让苏州在重大企业面前刷了脸。大家都是精明人，苏寒与苏州到底谁更胜一筹，一目了然。骄傲如苏寒，又怎么可能会容忍一个私生子踩在他头上呢？此刻必然是万分憋屈，恨不得立刻打脸苏州，找回面子。既如此，那我就给他送一个机会。思及此，我嗜血一笑。1个月后，苏寒再次恢复原位。彼时正是苏成50岁的生日，我也受邀参加。苏寒满面红光地站在接待处，喜笑颜开，唯独面对我时换了副脸色。在无人注意的地方，苏寒冷声道：“林烨，你的好日子到头了，今天我要让你身败名裂。你且看吧。”我脑门划过几道黑线，忍不住用关爱智障的表情盯着苏寒。真的有人会蠢到如此地步吗？我要是胆小一点，大可以直接离开，那苏寒的计划不就全部落空了吗？苏寒显然也意识到了这一点，故作凶狠道：“你以为你走了就能相安无事吗？我告诉你，我早就准备好了双重计划，你休想全身而退。”面对苏寒假模假样的威胁，我只是淡淡一笑：“那就静候苏总了。”送礼时，苏成意味深长地看着我，面色灰暗道：“这就是林家小子，真是年少有为啊！什么时候苏寒能有你一半能力就好了？”本是一句客套话，苏寒却当真了一般，眼睛快要喷火了一样，死死地盯着我。宴会上，觥筹交错间，一个侍应生状若不经意间将红酒泼在了我的身上。与此同时，余光瞥见了苏寒得逞的表情，我不由得抚了抚额，内心再次怀疑苏寒这样的人是怎么掌控苏氏，又是怎么将林氏击败，成为 A 市霸主的。我没有丝毫犹豫，跟着被带了下去，内心却十分好奇，苏寒到底会想出个什么法子来害我。我一直被带到了酒店长廊尾部的一个房间，侍应生磕磕巴巴地道歉道：“先生，这是您换衣服的地方，稍后会有人为您送来干净的衣服，再次向您道歉。”我点点头，推门而入。我并未深入，而是站在门口打量了一番，敏锐地听到了浴室内传来的稀稀拉拉的水声，下意识摩挲了一番手指。正欲推门出去的时候，却闻到了一丝若有若无的香气。我使劲闻了一下，随即立即捂住了嘴，冲向浴室。果不其然，浴缸内躺着一个容色美艳的女子，她面色酡红，显然是中了催情药，而且时间还不久。我叹了口气，将身上唯一的解药给女子喂了下去，自己则打开了水龙头，开始淋冷水。不知道过了多久，身后传来窸窸窣窣的声音，一道清扬婉转的女声传来：“是你救了我。”我头也没回，淡淡道：“准确来说，是你受我牵连才会遭此一难，我救你算是扯平。”我回头，女子容色淡淡，听了我的话反驳道：“并不是，看来设计你的人失手了。”我眼神一寒，思考的同时却听到了外面传来的动静，对视一眼，纷纷起身前往大门处。在对门，俨然是苏寒带着一群记者堵在门外，还有不少的业界人士也跟在一旁。苏寒嚣张至极的面孔上充斥着得意，大肆宣扬道：“我也不相信林烨会干出这种事，既如此，那就在大家的见证下换林烨一个清白。”我与女子对视一眼，女子却嫣然一笑，轻笑道：“外面是冲你来的吧？”我也笑了笑，不置可否。回到客厅，我开始下意识打量女子，发现她不仅容色淑丽，眉宇间更是笑似一位熟人。我忍不住问道：“你是哪家千金？之前的宴会上从未见过你。”女子淡定地喝了口茶：“周云清。”我面上波澜不惊，内心却慌的一批。原来是周总的女儿，还好我把解药喂给她了，不然她要是在我这里出事了，就周总那个女儿，奴怕是要杀了我。一番动静后，外面渐渐安静下来。门铃声响起，我浑身竖起防线，对着周云清以不可辩驳的语气道：“你先躲起来，我去开门。”周云清眨巴着大眼睛，起身开门。我赶忙跟了上去。来人不是别人，正是周总。女子一改刚才的冷淡，亲昵地挽上了周总的胳膊，撒娇道：“今天要不是林烨，你女儿我可就要被那些不要脸的人算计了。”被指名道姓的我愣了愣，立马上前道：“碰巧罢了，小辈也是中了他人的算计，这才遇见了令爱。”周总伸出手，郑重道：“你救了我的爱女，这是不争的事实。若你日后有所求，在不影响公司利益的情况下，
我一定全力相助。我眼神发亮，下意识地看向周云清，正好与他对视，忍不住耳根子发烫。我连连点头，应声道：“好，谢谢周总裁。”宴会刚刚结束之时，周总带着我一同出席。刚才还对我嗤之以鼻、不屑一顾的人，立马讨好着跟上来。苏寒说教似的看着我，用一副恨铁不成钢的语气道：“林烨，你真是太令我失望了。”还不等我开口，周总以强势的语气道：“林烨方才一直同我在一起，你们所说的那些风言风语都是假的。若我再听到半句，就请法务处理了。”苏寒大叫出声道：“不可能！”周总面色一凛，坚定道：“难道你认为我会跟林烨一起去做那些丢人现眼的事吗？还是你想让我请法务来处理？我们也可以去警局让警察处理。”苏成一把拉住苏寒，训斥道：“你什么身份，也敢质疑周总？”说着，又将身后的苏周拉了出来，陪笑道：“这是犬子苏周，日后还要请周老哥多带一带。”苏寒如同失败的公鸡一般垂着头，苏成带着苏周到处认脸，为苏周介绍资源，俨然一副放弃苏寒的模样。我摇了摇头，不屑嗤笑了一声。3日后，苏寒出了车祸，苏氏集团当场宣布苏周为新任总监，接替苏寒在苏氏的所有工作。与此同时，生死未卜的苏寒被苏家秘密送到国外养病去了。秘书说到这里的时候停顿了一下，小心翼翼地瞥了我一眼，见我面坦然，继续道：“听说苏寒出国那日，穆初雨挺着大肚子追了出去，但是苏董事长根本不认穆初雨，自然也没有认下穆初雨肚子里的孩子。在苏家众人走的时候，那穆初雨竟然跟着车跑，不幸出了车祸，孩子没了。”说罢，秘书小心观察着我的脸色。老爷子不知道从哪得知了穆初雨的事，在吃饭的时候亦是百般试探。在老爷子不知道是多少次的试探下，我无奈道：“爷爷，我对穆初雨真的没有什么心思了，我早就放下了，您老就放心吧。”爷爷还是不罢休，又开始明里暗里的说些似是而非的话。那周小姐可是有不少追求者呢，说不定好事将近了。听说周总的得意门生回来了，周总今日特意带着周小姐去吃饭呢。周小姐的画廊开业了，据说一票难求呢。说着，老爷子一把掏出一张票，露出一副我懂你的表情，得意洋洋道：“快去吧！”我轻笑出声，也不再犹豫，一把接过门票，起身前往画廊门口。我与周云清相视而笑，阳光下，他的笑容似乎格外迷人，也让我分外陶醉。